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在今集，我哋將會分享點樣修復 Lenovo Yoga L13 嘅主板。首先，確認你嘅電腦出現咗啲咩問題，例如開唔到機、藍屏或者無法識別硬碟。當然，為咗節省時間，我哋提供免費診斷服務，你可以隨時聯絡我哋。第一步，關掉電源並拆走所有外接設備，然後打開機殼，檢查主板上有冇明顯嘅損壞，例如燒焦嘅電容或者斷裂嘅電路。注意安全，確保所有操作都喺無電狀態下進行。第二步，檢查主板連接的各個部件，例如 RAM、CPU 同硬碟等，可能只係因為接觸不良而導致問題。如果你唔清楚如何檢查，可以考慮我哋嘅上門取件服務，專業技術人員會幫你檢查。第三步，若果主板有明顯損壞，建議更換相關元件。你可以選擇自己購買零件，或者透過我哋嘅服務進行維修。維修前，我哋會提供詳細報價，確保你無需擔心額外費用。第四步，安裝新元件後，重新組裝電腦，確保所有連接都穩固。然後開機測試，確認問題已經解決。如果問題仍然存在，建議再次聯絡我哋進行深入檢查。最後，記得定期對你的 Lenovo Yoga L13 進行維護，例如清理風扇和更新驅動程式，這樣可以有效延長電腦壽命。希望呢啲技巧能幫到你。記得隨時聯絡我哋進行免費診斷或查詢維修服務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